小伙在机场徘徊了整整8年，只为了能找人聊聊天。可身为丧尸的他，早已失去了交流的能力，甚至连自己的名字都忘了。同样情况的还有这个机场安检员，他对面的保洁大叔，以及机场里成千上万的丧尸。未来一场突如其来的疫情，导致地球1半人都变成了丧尸。虽然他们的心脏不再跳动，却仍保留着零星的人类记忆。不过终有一天记忆会消散，那时他们就会彻底失去人类外形，退化成骷髅一样的古尸。好在还有个保住人性的方法，那就是吃掉人类的大脑。于是小伙叫上了朋友光头，组队向着城市进发。这次他们很幸运，遇到了一帮寻找物资的年轻人。在饥饿的驱使下，小伙迅速咬死一个男人，迫不及待地吃掉了他的脑。紧接着他便拥有了男人全部的记忆，脑海中浮现出的这灿烂笑容，正是对方心爱的女友。哪知下一秒，这张脸竟出现在了小伙的面前。刹那间，一股强烈的情感在小伙冰冷的体内萌生，让他爱上了这个素未谋面的女孩。即便对方一刀扎进自己胸膛，小伙也毫不在意，只想着保护女孩的安全。为此，他做出一个违背本能的举动，那就是将尸液抹在女孩脸上，以免别的丧尸闻到她的味道。果真，这招奏效了。就这样，小伙拉着吓傻的朱莉，原路返回到自己机场的住所，以为这个丧尸要慢慢吃掉自己。朱莉被吓得痛哭流涕，见状，小伙赶紧上前解释，可他忘了自己是个嘴笨的丧尸，那龇牙咧嘴的样子，反而让对方更害怕了。意识到了这一点的小伙，决定换个方法。他转身取出一张毯子，温柔地盖在朱莉的身上，接着又放出一支轻柔的歌曲，以此来表达自己的善意。眼前一幕让朱莉目瞪口呆，她还从未见过如此独特的丧尸。第二天一早，朱莉说饿了，想要吃东西。小伙一听十分高兴，立马屁颠地出去找食物，哪知正中了朱莉下怀。一等对方离开，他就立马逃出了飞机，毕竟跟个丧尸待在一起太危险。谁知外面的风险系数更高，四面八方全是丧尸，眼看对方已经闻到了他的味道，朱莉当场就慌了手脚。幸好此时小伙突然出现在身后，还是用腐穴掩盖住他的气味，这才帮朱莉重新躲进了飞机。经过这次被救，朱莉终于放下心中芥蒂，开始相信小伙确实在保护自己。殊不知对方是拥有了男友的记忆，所以才总是想要保护他。但不管怎么样，两人就此成了朋友。朱莉听说小伙忘了自己的名字，便给他取名叫二。在之后的几天里，两人一起听着好听的音乐，玩着无聊的小游戏。但显然有的游戏不适合丧尸，渐渐的朱莉忘了二是个丧尸，甚至在他身边感到前所未有的放松。而二也度过了8年来最快乐的时光。于是，一天晚上，二早已冰冷的身体里竟出现了一次久违的心跳。可幸福的时光总是短暂的。这天半夜，二发现朱莉竟然消失了，他立马着急的出去寻找，发现朱莉正被一群丧尸围攻，其中就有自己的朋友光头。为了解救朱莉，二竟一下打倒光头，并赶走了其他的丧尸。这个违背常理的举动让光头一脸的懵逼，为何自己朋友突然改吃素了，还不许其他丧尸吃人？二刚想解释，一只可怕的古尸突然出现，应该是被刚才的打斗吸引来的。眼见不是古尸的对手，二赶紧带着朱莉逃走。好在熟悉地形的他，很快将古尸关在了大厅里。不料刚离开险境，迎面又来了3只古尸，这回两人是在劫难逃了。关键时刻还是朋友仗义，就这样在光头的帮助下，3人能跑多远跑多远，好不容易摆脱了古尸的追击。哪知下一秒，周围又出现一大群丧尸，眼见他们虎视眈眈盯着自己，朱莉下意识地握住了二的手，不知不觉中，她已对二产生了依恋之情。没想到两人手牵手的样子，竟意外开启了丧尸体内的某种机关，使得他们尘封已久的人性被激活。只见丧尸们不再攻击，而是主动让开一条道路，任由朱莉和二坐上了跑车。接着他俩一路风驰电掣离开机场，来到了一处废弃房屋稍作休息。在这里，朱莉总算是松了一口气。不料窗外突然亮起灯光，原来是朱莉的父亲正到处找她。可为了二不被射杀，他竟眼睁睁看着父亲的车队离开。朱莉的这一善良举动让二陷入了无比的愧疚，他决定对朱莉坦白事实。当看到自己男友的手表，朱莉立马明白了一切。其实她的心中早有预感，因为二看自己的眼神太像男友了。只是当他亲口承认时，朱莉一时间还是无法接受，对方抗拒的表现让二十分心痛。当天晚上，他竟罕见的做了一个人类的梦，梦中朱莉和男友谈笑风生，他上前表白爱意，却遭到朱莉男友的嘲笑，说人类怎么会看上丧尸？这句话让二猛然惊醒，才发现朱莉已经悄然离去，看来是回到了人类领地。也许这正是两人最好的结局，毕竟人鬼殊途。只是这个世界上从此多了个心碎的丧尸。大雨滂沱之中，二垂头向着机场方向走去，却在半路遇见了一大群丧尸，而为首的正是他的朋友光头。原来自从二和朱莉牵手后，奇迹就如同蝴蝶效应一般，在丧尸群里蔓延开来。所有丧尸都想起了以前的生活片段，甚至连死寂的心脏都出现了跳动，而这正是恢复成人的前兆。但此改变却激发了古尸的敌意，无奈下，丧尸们只能离开机场，并前来跟二报信。为确保朱莉的安全，二当即决定冒险前往人类领地。
于是得到所有丧尸的支持后，一行人浩浩荡荡踏上了征程。但因隔离墙处有重兵把守，二只能让众人在附近守候，自己则凭着朱莉男友的记忆，找到了通往领地的秘密通道。靠着帽衫的遮掩，这一路竟没有被发现。与此同时，朱莉也在想念着二。为散心，她来到阳台，却正好听到了那无比熟悉的声音。朱莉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，没想到二竟不顾危险的来找她。她赶紧打开了大门，再次重逢让两人都十分激动。一等进入房间，二便说出了2个重磅消息。好消息是很多丧尸开始复苏，坏消息是古尸大军正在袭来，事关重大，他们必须通知身为领地首领的父亲。但想要不让二被把守的士兵发现，还得先对他进行一番改造，再和闺蜜的一通捣鼓下，二的气色好多了，那帅气的样子直接就把朱莉和闺蜜看呆了。于是靠着妆容，他们成功骗过了守卫的士兵。可当父亲看到二，立刻就看破了他丧尸的身份，于是二话不说，当场拿出手枪对准了二的脑袋。因为他平生最恨的就是丧尸。就在二要被爆头的时刻，闺蜜及时解围，帮助朱莉和二逃离了现场。眼看计划失败，两人只能来到体育场和丧尸群汇合。没想到古尸的速度如此之快，下一秒就出现在了顶棚上。为保住性命，二只能带着朱莉逃走，由不怕死的丧尸来对付他们。可很快，两人还是被古尸追上来。眼看朱莉即将被咬，二奋不顾身地冲上来，拼尽全力打死了古尸。这一幕都被赶来的士兵看在眼里。紧接着，他们又看到了更震惊的一幕：丧尸竟和古尸打起来了。一时间，他们都不知该瞄准谁。就这样，人类和丧尸联起手来，共同对战强大的古尸。可此时落单的二和朱莉却被好几个古尸拦截。发现前方已无路可退，面对不断逼近的古尸，二当机立断，抱着朱莉就跳下了高楼，并用自己的身体给她当护盾。结果因下坠力道太大，她的头狠狠撞到泳池底。相反，朱莉却平安无事。看到二一动不动的样子，朱莉心如刀绞，赶紧奋力将他从水中拉出。好在没一会儿，二醒了过来。经过这场生死离别，两人再也压抑不住内心情感，忘情的拥吻在了一起。没想到这一吻竟让二的眼睛重新恢复了色彩。可还没来得及高兴，二就被一枪打中肩膀，而开枪的正是朱莉的父亲。见状，他急忙用身体挡住二，并努力解释说丧尸正在转变。可对方依旧不为所动。不料下一秒，二的伤口渗出新鲜的血液，把池水都染红了。要知道，丧尸是不可能有鲜血的。不争的事实面前，众人纷纷放下了手中的枪，连最顽固的父亲也不得不信。这之后，人类阵营接纳了这群特殊的存在，他们联起手来，将所有古尸赶尽杀绝，因为他们已没了治愈的可能。在肃清整个城市后，丧尸们开始学着适应新的生活。此时的二已经彻底变成了人类，他和朱莉相拥在夕阳下，共同见证了隔离墙拆除的伟大时刻。事实证明，爱的力量真的可以改变一切。